it's me again, 罗文黄。刚刚啊，在做英文直播，还发现哦，天哪，从来不知道版主我这么热门，然后一直有人传简讯，然后阳光又照在我脸上，然后让我成为那种白面女，你知道吗？所以赶快去把这些信件回完，然后把灯光稍微压暗一点，然后再回来跟大家做直播。Anyway 啊，在我开始之前，先让我自我介绍一下，我们叫洛文黄，我是一个作者、灵性教练跟灵媒。今天要跟大家讨论的话题叫做我对于天使数字的诠释。为什么是我对于天使数字的诠释呢？因为版主我懂不懂天使数字？不懂，我对天使数字没有研究，跟他也不太熟。所以坊间们，我知道很多人要跟我讲说坊间怎么样，坊间们对天使数字有什么样的诠释，版主我真的一窍不通，你知道我没有办法回答坊间说什么，我只能回答我说什么。我没有办法回答我不知道的事情，不知道就是不知道。我没有办法不知道变成知道，可以，可是你知道吗？ Morning， 需要一点时间。不过 anyway， 如果你到现在还不知道天使数字是什么的话，天使数字基本上就是连续看到连续重复的数字，也就是说像是11112223333，通常是大概三到六个，对吧？大概三到六个同样的数字被你们称作天使数字嘛。所以4444555566666，你知道吗？所以基本上你们想好奇的知道说这些数字代表什么意思，对不对？这些数字在我不知道你们是不是跟我一样生活在亚洲。生活在亚洲的话，我相信你们跟我一样有被环境熏陶的感觉。也就是我很小的时候还没有进入到灵，就是你知道灵媒那个现役没有这么发达的时候。我小时候人家说你只要看到重复的数字，或者是像是时钟啊那种分针跟时针重叠在一起的时候，基本上就是有人在想你嘛，记不记得？所以我常常看到数字的时候就啊，有人在想我，有人在想我。然后我说到底是谁在想我，我也不知道到底是谁在想我，可是怎么好像常常被人想的感觉，你知道吗？然后一直到你年纪比较大的时候才听到所谓的天使数字嘛。天使数字就是当你看到这样的数字的时候，其实就是有天使在身边，你知道？我也不知道是真的是假的，可是在没有看到之前都暂时以为它是真的嘛，因为听起来也还不错嘛，对不对？然后在到了灵学旅程开始之后，就是版主我开始什么都看得到的时候，当你在看到天使数字的时候，版主我第一个反应会怎么样？当然是检查一下身旁有没有天使嘛。看到天使数字第一个反应，先看一下身旁是哪一个天使在，那我以后就可以用来做参考嘛。看到这个数字的时候就知道啊，原来是这个天使在，第二个数字就知道这个是天使在，对不对？可是有一点出乎我意料的是，版主我每次看到天使数字的时候，有没有看到天使在？没有。没有看到天使在，所以这个论点就被版主我打翻了嘛。因为我没有看到任何天使在，我只有看到数字，可是我没看到天使在啊，你知道吗？然后有一种被玩的感觉，然后不能理解为什么大家要叫他天使数字，因为没看到天使啊，你知道吗？那当然有人会跟我讲说啊，那是因为天使要跟你传讯息啊，干嘛干嘛。可是重点是版主我没有看到天使，好吗？所以之后就开始慢慢研究为什么版主我会看到这些数字，然后为什么会特定是这些数字，你知道我意思吗？然后也是因为这样子的关系，慢慢研发出属于版主我的一套理论，它有点像是属于我的一套理论。因为如果你们有在跟我沟通的话，我常常会跟你讲说天使数字有一点比较像是你在跟你的灵魂导师，或者是高灵，或者是可能是来自于外太空，或者是可能天使仙女，或者是你知道任何灵体要跟你沟通的一种方式，这样讲嘛。然后你们可能也听我说过，你们可以透过自己的诠释来找到跟他们沟通的方法。那如果你们暂时还不知道该怎么去诠释它的话，那在这一集版主我就会用我个人的理论
来跟大家分享，然后你可以作为参考。对我来说，天使数字有一点点像是灵魂其他次元好了，因为我说灵魂也不太准，说其他次元要跟我们沟通的摩斯密码。你知道摩斯密码它可能就是你知道短节长节，然后综合起来它就变成一个沟通的句子嘛，这样合理吗？对版主我来说，你们所谓的天使数字其实就像是摩斯密码一样，所以对我来说是不是只有22223333444？不一定，有些时候版主我可能会看到一些奇怪的组合，可是它对我来说就是一个 sign。 这个 sign 其实如果你们会看 sign 的人应该都有那样子的感觉，就是平端好好的字，可是它莫名其妙好像变成 3D， 好像变成 3D 的一字，好像就是一直在你的面前那样闪闪闪，然后不知道闪什么意思，你知道吗？所以通常对我来说，在这种情况下，版主我也可以用同样的东西来诠释我所看到的数字，合理吗？所以再说一次，你们所说的天使数字对我来说比较像是摩斯密码。谁要跟我沟通，那就决定在我在看到这个数字之前，我想到什么东西，或者是有什么问题。所以通常跟我在看到数字前的半个小时左右，通常在半个小时左右时间有蛮大的关联，就是回答这一件问题的答案嘛，你知道吗？或者是沟通的管道。所以一般来讲，数字只有十个数字嘛，一到十。本来想要十，可是不是十，是一到零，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零，你知道？然后所你所看到的所有数字都是由这十个号码来连的嘛，对不对？对版主我来说，每一个号码都有它相呼应的符号，或者是 you know 代表嘛。所以基本上这个版主已经画好了，之前做直播它每一个相对版主来说相呼应的符号是这个样子。所以一就是一直线嘛，然后二是两条平行线，三是三角形，四是四方形，五是一个圆形，然后六是一个梯形，你知道正梯形，七是一个菱角形，八是一个infinity sign无限型，九是一个倒梯形，十是一个椭圆形的零，你知道是一个零。那你会跟我说，版主这个符号，你会说版主这个符号对我来说没什么意义啊。所以版主我再解释给你听嘛。一第一本啊，我们应该从零开始解释，因为我刚解释完之后发现应该从零开始解释。零它有一点点像是restarting, beginning, rebirth, 你知道吗？就是重生开始，然后 starting, sprouting, 这样子合理吗？就是 something is sprouting, something is, 就是重新开始的意思。所以已经有开始起头发芽的意思在，就是一个椭圆形嘛。所以或者是万物全部归成零，当这些复杂的情绪刚当必须重新开始的时候，或者当这些东西都会沉积沉淀的时候，都会有一个沉积圆满结束的时候，我都会用零，都会看到零这样的数字。再来九的意思就是倒梯形，倒梯形基本上是什么？基本上就是说当这个重新开始的东西已经开始在发苗，因为有些时候你们可能会有问题嘛，我有问题说像是我想要某一件事情发生，可是我怎么都没有看到啊，一个苗头也没有看到啊，什么也不知道，然后我这边很紧张很困惑，不知道这个事情到底有没有在发生的时候，梯形其实告诉你说所有的元素其实都已经在酝酿当中，因为它有点像漏斗的状况嘛，它就是像酝酿当中，然后它还没有成型，还没有定位，你知道吗？所以你看不到没有关系，它正在酝酿当中。八基本上是当一件事情会开始，当两个事件开始要重叠交错，开始interact with one another， 就是跟对方开始有产生交集互动的时候，你会看到很多的八，你知道吗？对 reset to factory setting， 这样也对，或者一件事情到圆满的时候你也会看到零，
你知道，就有些时候你知道啊，这件事情我不知道会不会有一个圆满的结果，然后会不会有一个好的结果这样子。通常零也有代表那样子的意思，你知道。然后再来就是七，七它是一个菱形，所以菱形它基本上是有一点像是一个 guidance， 你需要你在等待一个方向，或者是一个 direction， 或者是一个指引，你知道，就是有一个你在等待一个时机，它有一点像是那个点，你在等待那个点出现的时候，你可能会比较常看到七。六，六通常就像是你已经开始在这件事情当中，你一开始有，你也大概有点感觉，大概有点感官，然后大概有一个方向，可是好像欠缺了什么。所以通常六对我来说，它有点等待的意思，就是我可能我已经聚集了某些东西，或者是某些要件，可是好像还欠缺了什么，还少了什么。通常这个时候会要求你等待，你再等一下下。它比较跟九不太一样，就是九可能在酝酿当中，可是你完全看不到。六通常是你已经稍微有一点点矛头，可是还不是那么清楚，不是那么确定，好像缺了什么的样子的时候，这个时候通常你会看到比较多的六，可能是要求你再等一下下，你再有耐心的等一下下，然后你就会有那种你知道万事俱全。什么时候开始会看到万事俱全的东西？通常是五，五所代表的它有点像是我们的五官嘛。对不起，喉咙痒。你知道五脏的意思，就是万事都俱全在那里，就是你所有的元素都已经俱全在那里的时候，你可能会比较常看到五，因为它所代表就是一个圆形，所有的要素都在那边了。四通常它就是比较像是正正方方，就是它已经开始塑形，你的元素已经俱全了，然后它已经开始有一个shape，就是一个形体形状开始出来的时候，你可能会比较常看到四。低到三的时候表示已经所有元素都俱全，你的方向也很确定了，然后你已经成为所有的元素都已经越来越靠近你了。当东西都越来越靠近我的时候，版主我会比较常看到三，因为所有的元素都越来越靠近我了。然后再来二，二其实是两条平行的直线，表示你跟这个事情人事物正在共行的阶段，就是你可能问的问题，当时你在想的问题，可能是一个人，可能是事，可能是一个物，表示你们正在以同样的方式进行当中，你们同样的进度，同样的方式。因为有些时候你可能会有一些不确定，我在这边灵魂晋升了很多，那我怎么知道我的灵魂伴侣是不是也在同时进行当中？那个时候你可能会看到，因为你的问题是这样子嘛，你可能会看到二，二就告诉你，可能是肯定告诉你说，对，他跟你以同样步调在前进当中，你知道吗？所以你们是两个平行的论。一基本上是所有东西都是 connected， 所有东西都已经连接了，成一条线了，已经蓄势待发，已经 everything is in place， everything is connected， 就是所有东西都已经连成一条直线了。反正我不太知道该怎么解释那种感觉，就是基本上所有东西都在那里了，事情都已经成一条直线的串在一起了，已经成一共存了，你知道我意思吗？所以这是基本上版主我对于每一个数字所看到的感觉。所以今天我看到的东西可能会是一三五，你知道吗？ OK， 我有很多，我已经拥有所有的要素，他们也已经靠近我了，并且成一直线的可以要连接在一起了，你知道我意思吗？所以我会自己这样子解释。那当然除此之外，版主我还有很多的不一样的诠释。假设像说四，四对我来说就是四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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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有人觉得四它是一个不好的数字，可是版主我在看到四，它就是一种 reformation， 就是更加的确认我的问题。他说四四四就是就是就是，或者是当我在看到某些特定的数字的时候，它会有特定的人出现，就像一是关于我自身，我或者是那一个特定的某一个人，你知道我想到那一个人，然后我可能看到那个数字，然后我就很确定说，对，同样的问题可能也发生在这个人身上，或者干嘛，或者是二，可能通常我就会直接联想到我老公，那就是决定在于我
就像我说，你们每一个人跟每一个数字都会有不一样的 association 嘛，对啊。然后对我来讲，二他可能就是我老公，然后三他可能就是一个另外一个朋友。所以基本上对班主我来说，我比较好到有办法让他列到数字的那几个朋友，也就是通常你生命中的那几个核心人物，你知道吗？你可以直接让他 associate 这些 number， 然后再来就是五会不断的告诉我 it's okay it's okay， 所有东西都已经万事俱全，你知道吗？都在你已经拥有的所有的元素，这样子就一切都 OK 的，就圆满的，不用担心了，你知道吗？所以再回到之前大家问的，你们的天使数字到底代表什么意思？版主，我只能说，天使数字跟有没有天使在身边真的一点关系都没有。因为有人跟我说，看到天使数字表示身旁有灵体，说是版主我身旁没有灵体的时候，所以害我不知道该怎么对那一句话回复，你知道吗？可是以版主我这么多年来的经验来看的话，我个人真的觉得，天使数字它比较像是一种 either 你的大我要试着跟你沟通的方法，你的灵魂导师或者是高等灵魂或者是天使们或者是不管是什么灵体试着要跟你沟通的一个摩斯密码。那这个摩斯密码我觉得除了版主我跟你做的个人诠释之外，记得哦，这是版主我的个人诠释，它不代表你知道外界的所有天使数字的诠释哦，它只是单纯版主我的个人诠释哦，就是除了版主我的个人诠释之外，其实你们也可以像版主我这样子用数字去 associate 某一些特定的生命中的核心人物。因为有些时候你知道我们问问题的时候会问到是谁啊是谁啊是谁啊，你知道为什么？这种情况下的时候，就像有些人他就会把二当成我的灵魂伴侣，我的灵魂伴侣，我即使不知道我灵魂伴侣是谁，二可能就是那个，因为它是一个两个平行线嘛，你知道为什么？所以这种情况下的时候，我觉得你们要是在心中很开始对这些数字产生 association 的时候，你们通常就可以用来诠释你们所看到的天使数字，好吗？所以 anyway， 这只是版主我的个人诠释啊，仅供参考而已。如果你喜欢我的直播的话，欢迎你随时加入我脸书的直播行列，还是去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还是去我网站 ruowen.com。Till then, next time. 拜拜。